喂，你好，哪位？蒋正旭是吧？我是宁月的父亲。为什么管你爸借钱？我问你话呢，为什么管你爸借钱？我跟你说过多少次了，我自己能赚，那些钱我还得上。你帮我还债没有这样的。对不起啊，没跟你商量。对不起，我是怕你父母也瞧不起我。不会呀，我呢其实是想把这家店盘下来。这家店呢，我想开一个射箭俱乐部，在咖啡厅那种。你在咖啡厅干了那么久，这事你一定能干。而且你看啊，这边地段那么好，如果我们开一个射箭俱乐部，运营的好的话，还能开少儿课程。到时候你可以把瞭望、于彤都叫过来帮忙，我呢就给你们当老板娘，帮你们收钱。你呢可以一边射箭，也可以把钱还上。是因为这个才借钱的？怎么样，我的计划是不是非常棒？还不错。怎么，感动得说不出话来啦？你哭了？没有啊。我看看。啊？没有我。我就是不想再管家里借钱。我能给你更好的生活，我能赚。我不想看你吃苦。男人吃不了苦就不叫男人了，对吧？我向你保证，三年，你给我三年时间，我把钱还上。我娶你。哎，那看来我还得好好帮你赚钱了。会好的啊。嗯，